法师、诸位同学，请坐。请看《大乘无量寿经解》第580面啊，580面第四行第二句看起啊，正慧，真正智慧啊，从这里看起。真者，真实；正者，无邪。立颠倒为正，又弃真入实为正。故立虚妄分别，照料真心之智慧，名为正慧。正慧对我们修学非常重要。大乘之所求的就是真正的智慧。本经世尊为我们说三个真实：真实之际，这是讲本体；华严经上讲的体、相、用，啊，真实之际是讲体。第二个真实智慧，第三个真实理。这三样都讲到究竟圆满，无与伦比的稀有，我们要认识。这三样东西都是自性本具的性德，不是从外面来的。一切众生本来就有啊，啊，只是六道众生迷而不觉，啊，像前面所说的。这几句文都是解释正慧。在本经的经体清净平等，大觉所生的都称之为正慧。于是正慧也有浅深广狭的不同。这一点必须得认识清楚。从外面学得来的都是知识，从内心里面发出来的是真实智慧啊。所以第一个就是清净心，什么人的心清净了？阿罗汉清净了。为什么？见思烦恼断了，清净心才现前。那么由此可知，我们身心不清净，
就是因为有见思烦恼。见烦恼里面，佛给我们说，我们有身见，执着这个身生活，放不下了，有边界，边界可以说就是偏见，偏在一边的，这个见解不正。它妨害我们修行，妨害我们生善，妨害我们得定，妨害我们开智慧。啊，另外的就是说，见取见跟戒取见这两种，我们中国人常常把它合起来，都称它为沉见。啊，某人沉见很深，啊，沉见人自以为是，未必针对，自以为是。因上的沉见叫戒取见。果上的成见叫见取见，啊，除这四种之外，另外一种错误的知见，啊，也就是说，你对人事物看错了，那叫邪见，啊，这是见烦恼的五种。思烦恼就是你起心动念，你想错了，啊，思想上产生了错误，这叫思惑。也有五大类，贪嗔痴慢疑，叫五毒啊。贪嗔痴慢疑如果是严重的话，对自己的伤害就是病苦灾难。啊，对我们居住的环境造成的影响，现在我人称它做自然灾害，其实不是自然的。啊，是思烦恼所感应得到的。真正明白了，那就像佛菩萨所说的，无疑不是自作自受啊。说他做自然灾害，冤枉了大自然。大自然是美好的，大自然是健康的。在佛法里面讲呢，大自然是无比的庄严，它怎么会有灾害呢？哪有这种道理？大乘经教里面许多地方把自然解释作本性，这有道理啊。因为自信能生万法，
自性是能生能现，万法是所生所现，能所是一，不是二。从这些地方起示，立根的人就能够当下见性，见性成佛。所以，什么是智慧？什么是知识？我们必须要辨别清楚，不能混一而谈。真正智慧是从清净心生的，从平等心生的，从大觉心生的。经题上这个觉是说的大智大觉，如来所证的。这个心彻底放下了。佛心呢，清净心是二乘心，声闻缘觉；平等心是菩萨心；大彻大悟是佛心。都生真慧，所以真是真实，正是无邪，这个说法容易懂。下面解释是：立颠倒为真。三途、六道、十法界，可以说都是颠倒啊！四圣法界也颠倒吗？对，四圣法界在四上看好像没颠倒，在理上看它颠倒。为什么？平等觉没有啊？充其量，他只做到了清净，平等没做到，正觉没做到，所以他没有能够转识成智，还是用阿赖耶，用得很正。这个原因是他所学的佛法都能够落实在日常生活当中，也就是说，起心动念、言语造作，与性德相应。从中国传统文化来讲，它与伦理道德相应，不违背因果，与佛陀的教诲相应，所以它用得正。
能断见思，尘沙无名犹在呀。啊，也算他是真正智慧。下面这一句，又其真入实为真，这个境界比前面高。前面立颠倒为真，阿罗汉辟支佛做到了，切真入实阿罗汉没做到，辟支佛也没做到。啊，设法界向上提升是菩萨是佛，菩萨跟佛也没做到。啊，设法界里面的佛，小乘佛，天台称为藏教佛，就是设法界的佛。啊，通教的佛也没见性。其真如是，是明心见性的，见心成佛。啊，真是永恒不变，实决定不是虚伪。啊，是真实啊。啊，这个叫真。立虚妄分别，照料真心之智慧，这叫真慧。化身菩萨的真慧，真慧。妙觉如来的真慧，为什么呢？他立虚妄，虚妄是无明烦恼。分别是尘沙烦恼，啊，这是真正的明心见性，大彻大悟啊，就照料真心，啊，照是照见，了是明了，就是明心见性。心性在哪里？无处不是，无时不是。啊，一切处，一切时，它都在。万事万法是假象。他的体呢？体是真实的，真妄不二啊，真妄一如啊，这个现象，化身菩萨见到的，大乘经教上说他做如如。发性如，发相如，性如其相，相如其性，性相也如。对于这个事实真相，彻底通达明了，叫真的，叫其如。啊，这个智慧是化身大士的智慧，是如来果觉的智慧，真智慧。
我们都有，一切众生也都有。佛说得很好，但以妄想执着而不能证得。啊，妄想执着当中还有个分别。啊，说前后当中就包括在其中了，可以省略了。啊，要细说呢，妄想分别执着不能证得了。啊，我们现在用的心是虚伪的，阿赖耶是虚伪。六识的分别，七识的执着，全是假的，没有一样是真的。啊，所以从佛的标准上来说，我们今天只有知识，没有智慧。因为知识跟智慧来源不一样。听经闻法，广学多闻，啊，听得多，看得多，记得很多，这都属于知识。见闻当中要有悟处，那是智慧。啊，悟是什么叫悟呢？没有通过思考，没有经过心意识，豁然开悟，一下明白。这是智慧，这个不是知识。人人都有啊。现在是迷而不觉，我们非常向往智慧能恢复，德能能恢复，啊，智慧德能恢复了，相好一定跟着就恢复。怎样恢复？一个总的原则就是要放下。啊，如果不肯放下，永远像现在一般世人一样追求知识，没有智慧。啊，因为智慧跟知识是两桩事情，源头不一样。啊，知识可以用思考去研究，智慧不需要。啊，智慧佛说了，放下思考，放下心意识，智慧就显现。
啊，这里有一个重要的信息，不能放下。求智慧也变成知识，肯放下的人，求知识都变成智慧。我们看底下一个名词，愚习，烦恼断后，残余之习气，名为愚习，又名残习，或者是精明习气啊。我们用得多的都讲习气。烦恼容易断，习气不容易。啊，阿罗汉烦恼断了，习气没断。啊，什么是烦恼呢？贪嗔痴慢疑。阿罗汉都断了，可是贪嗔痴慢疑的习气，阿罗汉没断了。啊，什么人断了？辟支佛断了，也就是说，阿罗汉。在四圣法界修行，修什么？断见思烦恼的习气。见思习气断尽了，他就升级了，啊，升到辟支佛了。所以辟支佛比阿罗汉高，见惑的习气没有，但是他有尘沙烦恼，尘沙烦恼就是分别，比执着轻。执着是最严重的，所以执着造成了六道轮回，见思烦恼断了，六道轮回就没有了。六道轮回是假的，啊，见思烦恼一断了，六道轮回就不见了，就好像你做梦啊，醒过来了。啊，醒过来的境界呢，是四圣法界，啊，声闻缘觉菩萨佛，是这个境界现前。这个境界是净土，清净心所感得的，啊，见思烦恼是严重的染污啊，见思烦恼一断，心就清净了。我们这个经体上的清净，就是这个境界。啊，阿罗汉还带着有习气，习气断掉了，就成为辟支佛了。啊，辟支佛在断什么呢？断
尘沙烦恼，尘沙烦恼断掉了，他就生气了，他就成菩萨了。啊，菩萨尘沙烦恼断了，有尘沙烦恼的习气，所以菩萨修行就是断尘沙烦恼的习气，就分别的习气。这个习气断尽了，他就成佛了，十法界里面的佛，啊，小乘的佛。天台大师说，藏教的佛。啊，他可以说是尘沙烦恼、见思烦恼，包括习气都断尽了。他还有无明烦恼没断。无明烦恼是什么呢？起心动念。他还有起心动念，但是没有分别执着，连分别执着的习气都没有。十法界里面最高的，啊，无始无明，就是我们常常提到的起心动念。啊，起心动念就是无始无明，就是根本无明。啊，这个东西断了，六根在六尘境界里面真正做到了不起心不动念，他就离开十法界了，四圣法界没有了，所以四圣法界还是个梦中境界。啊，这一下醒过来了，行过了是什么境界呢？是诸佛如来十报庄严土。恭喜你，你成佛了，你见到诸佛的报土，你没有成佛你怎么会见到？只有你成佛才见到了，你真成佛了，不是假的。啊，中国禅宗所说的明心见性，见性成佛。啊，这一个境界跟十法界不一样，跟六道轮回不一样，因为十法界六道是假的，是梦中境界。啊，佛的报土是真的，叫一真法界。佛法里面说真假的定义，凡是无常都是假的，就不是真的。啊，有生有灭。啊，动物，佛说的有生老病死，植物有生住异灭，矿物有成住坏空，那都不是真的。啊，真的是什么？永恒不变。啊，十报图里头永恒不变。啊，佛菩萨不变，没有生老病死，生到那个地方是化身，
不是像生到的小孩慢慢长大，没这个现象。十八图是化身，生到那去，看到自己的身相，跟阿弥陀佛完全相同。十报图里面的树木花草，永远没有凋谢。十报图里面山河大地，永远没有变化。那叫一真法界。一真法界里面的人，妄想分别执着全都放下了，也就是说，无明、尘沙、见思这三种烦恼统统断尽了。但是还有一样。无始无明烦恼的习气还在，这最后的了。如果有一天他无始无明的习气顿净了，告诉诸位，十报图就不见了。十报图是一时顿现，因为它没有变化。无始无明烦恼习气断尽，那个时候他一时顿灭，忽然就不见了。所以般若经里面佛说，凡所有相皆是虚妄，同居土六道轮回，方便土四圣法界，这里面三种现象具足，有物质现象，有精神现象，有自然现象。十报图里面没有物质现象，没有精神现象，它有自然现象。它虽然也现身现土，它没有起心动念，没有分别之处，这是不能不知道的。他只有无始无明烦恼的习气，那个习气不碍事。他们通通转八识成四智了，《华严经》上所说的“唯心所现，唯识所变”，所以一真法界是唯心所现，没有唯识所变，识都转成智了，转八识成四智。所以这个境界里头没有变化，我们称它做一真。什么道理？
让这个事、这个现象存在，就是无始无明习气。无始无明习气一旦断尽，是报头没有了。般若经上说，凡所有相，皆是虚妄。没有说十报图除外，没讲。由此可知，凡所有相，皆是虚妄，包括十报图在内。然后从这个地方，我们细心体会到真实。真实是什么？常寂光是真实啊。这个不能不知道啊。因为常寂光里面三种现象都没有。就是物质、精神、自然现象全没有。你看看十报庄严图，精神跟物质现象没有了，那个自然现象存在。到常寂光净土，连自然现象都不存在了。这是真的，纯真无妄。这个里头没有精神现象，也没有物质现象，也没有自然现象。但是他要遇到缘呢，能生能现。他什么现象都能现，他什么都不是。这个才是究竟圆满呐。证到这个境界，华严经称为妙觉果佛。这是至高无上，它上面就没有了，到它这就到顶了。常寂光就是大般涅槃。大般涅槃就是自己的真如自性，就是宗门所说的父母未生前本来面目。学佛修行最后的归宿在常寂光净土，回归自性圆满的回归自性，这就是证得妙觉果位。妙觉在什么状况之下现行呢？普贤行愿里面说，恒顺众生，随喜功德，这就是缘。众生要念佛，常寂光里面自信佛，我们念他，他就给我们感应到就，他起感应的时候就现身就说法。楞严经上所说的，随众生心应所知量，就是讲这种事情。普贤菩萨讲恒顺众生，随喜功德。那么他现身，他说法，
他度众生。我们要问他有没有起心动念，有没有分别之处，给诸圣没有，完全没有。如果他要有呢，那他就堕落变成凡夫了。没有，没有起心动念，没有分别执着，他能办这么多事情，这叫妙用啊！啊，随缘妙用啊！啊，这就是说明，自信不是没有作用的，有，提相用具足。起作用的时候，跟佛设法界众生无二无别。啊，唯一不一样的，就是众生有起心动念分别执着，他没有。啊，他没有起心动念分别执着，他才能度得了众生。才能帮助众生破迷开悟，帮助众生回归自性。啊，如果他有起心动念就完了，那他堕落了。这个妙不可思议，绝妙，神妙啊！我们凡夫看到好像他也起心动念，实际上他没有。啊，他那个起心动念是纯粹是自然的，他绝对没有意思，啊，完全是众生意念的有感，妙觉如来自然有应。这个意思，反应，随心应量，这句话讲得太好了。啊，随着众生的感呢，自然而言，啊，感的人有心有念，应的人无心无念。这叫妙啊，真的是妙不可言啊。啊，那么我们在这里就能容易体会到四十一位发生大事诸宝图。时间多长呢？华严经上佛说三个阿僧祇劫，这么长的时间。为什么要这么长时间？无始无明习气断干净了，要这么长的时间。但是极乐世界的菩萨最长的是这么长的时间，三大僧祇劫。我们有理由相信绝大多数不需要这么长，他去成佛了，
成佛是什么？就证得妙觉位了，就成佛了，回归常寂光。这为什么？因为阿弥陀如来，阿弥陀如来是究竟果位，他是妙觉如来，他不是等觉。妙觉如来示现在十八土，什么身份呢？等觉的身份，示现在十八土，为十八土众生，就这些菩萨们，啊，这些四十一位法身大士啊，讲经。教学，那个讲经不是用言语，不必要做示范啊，像威仪有词用不着了。我们在经典上看到的叫放光啊，啊，放光里面有表法的意思，法身菩萨他们懂啊，啊，不用说话的放光，啊，大众啊。其实我们这个世界现前也在放光啊，我们走到十字街头，你看看那个信号放绿光，那就可以通过了，放红光就叫你停止啊，不也在放光吗？我们用的太少了，不是常用。摄报图里面的，它的作用全是放光，无量的光明，无量的光色。啊，佛光放光，菩萨通通知道。我们想象到的，帮助这些菩萨智慧圆满，帮助这些菩萨德相圆满，他的无始无明习气自然就消除掉了。断烦恼要靠智慧，断习气更是需要智慧。啊，智慧登峰造极是放光啊！不需要通过言语，不需要通过思考啊！所以八十五十一心所对他们没用了，
他们早就把它抛弃掉了。啊，转四支，啊，转八识为四支，转阿赖耶大圆净智，转摩那平等性智，转第六意识妙观察智，转前五识为尘所作之，这是世尊在十报图里面教学的状况。往生到极乐世界，虽然在同居土，啊，世尊在长吉光教学的时候，你也可以去参加了。所以极乐世界学习就快了，啊，成就就特别容易，道理在此地。可以说只有西方极乐世界教学从来没有停止过，啊，不但没有一天停止，可以说是一分一秒都没有停止过。啊，佛金刚不坏身，菩萨也是金刚不坏身，不需要饮食，不需要睡眠，啊，他们的学习永远保持精进。在那里才真正看到精进是菩萨唯一的善根，啊，事法善根呢是不贪不嗔不痴啊。大乘菩萨善根只有一个，勇猛精进，啊，在极乐世界看到了，别的地方看不到啊。啊，那么这是习气，啊，我们接着看这边的文。二乘不能断除于习，唯佛独能断之。啊，小乘人，啊，那么这个习气，无始无明烦恼的习气，大智度论云，阿罗汉辟支佛这小乘，虽破三毒，三毒是贪嗔痴，也就是贪嗔痴他断了，他真放下了，气愤不尽，这就是习气，习气没断了。下面举个比喻，譬如香在气中，啊，这个气是香炉啊，燃香一定在香炉，香虽去，这个香烧完了变成灰了，
相不见了，温度没有了，可是余气故在啊。你在香炉上面闻一闻，还有香的味道啊。用这个来比喻习气啊。什么叫习气？又如草木心，这都是过去的是燃料，火烧烟出。在60年前，抗战时期，中日战争时期，70年前，中国农村大概都是燃烧草木来煮饭呢。中国用的土灶用这些东西做燃料火烧烟出，炭灰不尽火力若故特别我们烧点柴，火烧完了之后，柴变成炭了。那是什么？确实是火力不足。所以烧，柴烧完了变成炭。炭还可以烧。炭呢，多半是用小的炉子，炖东西。那么在灶里面烧柴，烧成炭，再捡出来，这个是炉子上用。用这个来比喻，佛三毒永尽无余。此地讲的佛。化身菩萨了，转八十成四智就是华严经上讲的41位化身大士他们见思烦恼永远断了譬如借尽火烧须弥山，一切地都尽，无烟无炭。这个境界很难想象，但是我们今天读它呢就不难。为什么呢？核子弹、氢弹爆炸确实烧得干干净净。为什么？它的热度是几千度摄氏几千度连钢铁都不留痕迹，都烧得干干净净这就是接近火烧须弥山了。火烧须弥山就是这个星球坏了这个星球被火烧掉了，烧掉连渣子都没有了，这一切地都尽，无烟无炭，这烧尽
这个意思就比如说呢，连习气都没有了，不适于这样的烈火啊，总还有留下一些渣子，没烧掉的，那叫余习。下面举了几个例子，这是经典里面佛常常讲的，啊，佛经里面的故事，啊，这些故事在法院注林里都有，经律意象里头有，如舍利弗成慧于习，实在讲，这都是菩萨实现。为什么佛的这些弟子都是古佛再来呀？他哪有余习呢？那示现做阿罗汉的示现，这个习气不是真的啊！舍利弗的成慧，余习的成慧，南陀淫欲的余习，毗邻切婆娑的傲慢的余习，啊，这佛经，佛在经上常说的，啊，他们的习气，啊，这是表演而成人。譬如人被所粗脱时，行有不便的，啊，这是犯罪的人，戴上手镣脚铐，啊，戴的时间久了，现在刑期满了，把你放出去了，啊，手镣脚铐解除，他走路还是不方便，叫什么习气？啊，必须经过一段时期，慢慢的恢复。现在极乐大师无福于习，他习气没有啊！啊，这个于习人，见思烦恼的于习，尘沙烦恼的于习。无时无明的习气，不碍事。啊，不像见思烦恼，见思烦恼的余习，它真正碍事。啊，会引起一般人的误会。啊，造成不良的后果。啊，无时无明不会。啊，无时无明的习气，有的时候自己都不知道。表能行之福之行处啊！啊，也就是佛可以做到的，他们也能做到。啊，因为他们有余习，故为毗荼诸大师究竟一切菩萨所行，具足成就无量功德也。啊，为就是康僧开的本。说得好啊，究竟菩萨所行，这个菩萨41位
法身大士啊，具足成就无量功德。啊，无量功德成就世出世界一真庄严。这一段我们就学习到此地啊，这是两句经文，深入正慧，无复于喜啊。下面这一小课，依佛所现，弃觉圣道，修行无言，照真大俗。向下为我们解释七句，37道品里，七句即七觉之，又名七觉分，或者是七菩提分，啊，都是讲这桩事情，是觉者。有觉了与觉察之意，两种意思。了是明了，啊，察是观察。觉是真实智慧。啊，用真实智慧也明了的觉察到的觉法分为七种，所以叫知啊，故曰知，或者是叫分啊，七分七知啊，七种之名下面列出来了。第一个是念，第二个是慧，啊，这个慧呢，又名则法。第三个精进，第四个清安，第五个喜，第六个定，最后一个行舍。行舍就是放下，此七觉之之意啊。下面一桩一桩呢，为我们解释。觉就是佛的意思啊。佛是印度话，佛陀也，翻成中国意思就是觉。觉是什么？觉的体是性，性起作用就是觉。啊，从体上讲，觉性；从相、从作用上讲呢，觉知。一切众生皆有佛性呐，佛性就是觉啊，它起作用无量无边，无量无边的作用，把它归纳为七大类。啊，叫它做七觉之。或者叫他做七菩提分，第一个
择法觉知，一检择智慧法之真伪，在解释里头把这个放在第一。这个意思很深啊，也非常重要啊。无论是世间法和出世间法，你要有能力辨别它是真的还是假的，是正是邪。真妄邪正是非也，你要有能力辨别啊，你才能行正道啊。你才不至于搞错了。释迦牟尼佛3000年前出现在这个世界，啊，示现八相成道，他所示现的全是正法，那么与他示现相违背的呢，那就是邪法。纵然不邪，它也有偏啊。正是不偏不邪。啊，它有标准。绝对的标准是一次性。性德。以这个标准，一定要与性德相应。啊。自性空寂，一无所有啊！我们今天念念著有，错了。小乘须陀洹，大乘出性位的菩萨，我们把实性比喻作佛教的小学，那实住呢，就是初中；实行是高中。实回向是大学，实地是研究所，等觉是博士班。我们用这个比喻，大家好懂。啊，佛法是教育，是教学。啊，确实如此如是。佛藏经里面说得好啊，这师尊自己说的，佛子佛弟子不先学小乘后学大乘呢，非佛弟子，那佛不承认你啊，为什么？你劣等了，你不上小学就去念大学了，哪有这种道理啊，所以佛不承认你啊。佛不许学生劣等，要按部就班的啊，从小学、中学、大学、研究所慢慢向上提升。
这是佛教我们的。至于极少数的天才，那另当别论。那有一套特殊的教学法，不在这个体例之内。这个体制是叫一般的，叫通途，绝大多数的人一定要遵守啊。佛教传到中国，隋唐时代大概600年吧，这些祖师大德们封口叛教啊，世尊这个49年所说这么多经典，一个人一生学不完呐、怎么办呢？把它封口像现在一个大学，把它分成学院，学院再分成学系，这就方便学习了。所以佛教分宗分派宗底下有派派别大小乘一共10个宗出现了，大乘8个宗，小乘2个宗以居舍论为主修的，这称为居舍宗。还有一个是诚实论，以诚实论为主修的，称为诚实宗。小乘2个宗派。学佛必须先学小乘，后学大乘。到唐朝中叶，也就是说，小乘这2个宗派在中国大概还不到100年就没有了，没人学了。违不违背世尊的教诲呢？中国人不会。为什么？中国自古以来就懂得孝亲尊师佛是老师啊，怎么会违背老师？那为什么不学小乘呢？这个祖师大德们发现，孝乘所讲的原理原则、修学的方法，跟中国传统圣贤教育非常类似所以用中国传统的教育代替小乘。做成功了所以唐朝中叶之后小乘就没落了，到宋朝没有了，现在中国只有8个宗派大乘，这小乘2个宗派很少人知道连名字都不晓得了中国人用儒用道来代替。成绩好啊，非常可观这1500年来，宗门里面成就的，像无灯会员1700公案景德传灯录所记载的
大彻大悟，明心见性。啊，像慧能大师这个等级，慧能是顿悟，多半人是见悟。啊，只要开悟，等级都相同。脚下大开眼界，合起来最保守的估计肯定超过3000人，那就是说在中国这1500年当中啊，有3000尊佛出世了，这还得了净宗除外，如果加上净宗那更可观了。净宗念佛往生成就超过这个10倍都不止。啊，佛法在中国有这样的成就，实际上超过印度本土就很多了。啊，佛教的衰落是衰落在最近200年。啊，起源应该是慈禧太后做错了。她掌握政权的时候，对中国传统教育，对佛法轻视了，不重视了，上行下效啊！啊，带头的人不重视，下面人就马虎了。啊，前100年还有讲的，但是没有做了，所以说伪君子啊。能说不能行啊！满清亡国到今年100年了，这后面这100年呢，连说的人都没有了，所以才导致今天社会的动乱。啊，中国乱了，全世界就乱了。中国如果不乱，全世界不至于今天这种动乱。啊，为什么？有个主流存在呀，大家有个学习的榜样啊。今天主流倒了，倒闭了，全世界没有标准了，就全乱了。乱成这个样子，根本原因是什么？人心坏了。五伦五常四维八德没有了，人心坏了。啊，那么所感应的连整个地球都产生变化了。啊，变成什么？变成灾难。这段事情佛在经上讲得清楚，我们要多说，要常说，提醒大家，水灾从哪里来的？贪心所感的，有感就有应，山河大地它就有应，贪心水来应，成慧
火雷啊，火山爆发，地球温度上升，都是尘秽所干的，风灾雨池所干的，啊，地震傲慢所干的，还个愚痴啊，还个怀疑啊，贪嗔痴慢疑，怀疑更可怕。现在怀疑这个毛病严重啊，严重到什么程度呢？自己不相信自己。这还得了吗？人没有自信心了，跟在家庭父子怀疑，夫妻怀疑，兄弟怀疑，朋友怀疑，对老祖宗怀疑，对圣贤教诲怀疑，对佛菩萨怀疑，没有一样不怀疑。怀疑带给我们是什么呢？大地松散了。大地松散，山会倒下来，地会沉到海底，带来这个灾难。所以没有自然灾害呀，是我们贪嗔痴慢疑惹的祸，这不能不知道啊！今天科学偏重在物质的研究，没有去研究心理。德国普朗克博士告诉我们，这个人是一生研究原子的，研究量子力学的。爱因斯坦大家知道是他的学生。他在论文里面告诉我们，物质是什么？物质的基础是意念。换一句话说，物质是从意念变现出来的。这个报告比什么都重要啊！科学偏向物质，精神这一方面疏忽了，这他提出来了。意念是一切物质现象的基础。那么换句话说，意念能够改变物质。你看，我们贪嗔痴慢疑的这个意念，把整个地球破坏了。知道这个道理，我们回过头来，我们把这个坏的念头改正过来，不贪，不嗔，不痴。不傲慢，不怀疑，这个地球就恢复正常了。普朗克这个学说发现的，跟佛经上讲的完全相同。我们读到这篇论文欢喜啊，释迦牟尼佛三千年前讲，现在科学家把他的话证明了。东京的江本胜博士用水做实验，水是矿物，物质，这是矿物，发现水能看，它会看，
会听，他懂得人的意思。我告诉他，任何物质，一粒尘沙，一根汗毛，他都会看，都会听，都懂得人的意思。所有一切物质都是活的，现在的术语叫有机体，整个宇宙，树木、花草、山河、大地，通通是有机体。我们人的意念在这里主导，我们的意念善，这个山河大地跟极乐世界就没有两样啊。我们的人心不善，念头不善，行为不善，就会造出许许多多的灾难，就这么个道理。所以这法觉知就非常重要了。我们今天这法是这成反负面的反方向的我们选择什么？选择以人为本，完全是以自私自利为本，这还得了吗？这个选择错了。现在的教育，从幼儿园到研究所，无不是在教竞争。竞争这两个字在中国古典里面找不到。中国几千年教育没有讲到竞争。古老的圣贤教育都教人忍让，不争。中国古老的教育很少讲到国家。你看看古籍，提到的是天下，不是讲国家。为天地立心，为生民立命。为往圣继绝学，为天下开太平，中国人的心胸多大！佛法讲量大福大了！佛菩萨的心啊，心包太虚，量周杀戒。这是东方人教育。中国传统的教育跟外国不一样。竞争在提升，就是斗争。斗争在提升，就是战争。今天的战争是核子战争、生化战争，那是毁灭整个地球的战争。所以这种战争没有输赢的，同归于尽，也就是活得不耐烦了，大家一起死吧，不就是这个意思吗？这是人干的吗？是个有智慧人干的事情吗？所以汤恩比博士说得好，英国人
解决21世纪社会问题，只有中国孔孟学说与大乘佛法。这外国人讲的。孔孟学说是什么？大乘佛法是什么？现在世界这么乱，我们要用最简单的言语，最少的词汇，大家能接受，能欢喜，才能回归到孔孟学说、大乘佛法。所以我只提出4个字，孔孟学说，孔子说成人，孟子说取义，论语上有一句，学生对老师的看法，夫子之道，忠恕而已，这2个字好啊。我们取孔孟4个字，仁，仁者爱人呐，爱人就不能杀人呐。义，义者循礼，孟子讲的，起心动念，言语造作，合情合理合法，这叫义。忠，用心，不偏不斜，恕，对现在的社会特别重要。一切人所造的罪恶，都要饶恕他，不要去追究了。孔子处事的态度，成事不说。事情已经做成功，别再讲了。做错了也不说了。随事不进。看到他做这个事情，肯定会做成功，别劝他了。没用，他不会接受你的。既往不咎。过去的事情不追究了。这样人心就会定下来。在稳定当中来接受圣贤教育，这个社会就有救啊！以前犯的那些过失是正常的，是应该的。为什么？没人教吗？他才会做错事吗？所以不必去追究，宽大为怀。大乘的教育也是4个字，真诚慈悲。孔孟跟大乘合起来8个字。这8个字能不能救社会？能。能不能救地球？能。要有真正有影响力的人去推动啊！这影响力是什么人呢？我常说的2种人：能毁灭地球，能拯救地球。一个是国家领导人，一个是媒体的主持人。媒体天天在教啊。这是早些年我跟刘长乐第一次见面，我告诉大家，
啊，你们搞媒体，主宰媒体的人，你是要救世界还是要毁灭世界？都在你一念。啊，那么这个都是属于责罚了。媒体不是坏东西啊，它没有善恶，它是工具啊，你怎么用它？啊，你要是用媒体来建设、来教学、来教圣贤之道，啊，来推动宗教教育，那这个媒体好，就救世界了。如果这个媒体的内容每天就播放，啊，杀盗淫妄、暴力、色情，你就把这个世界摧毁掉。这是大事，这不是小事啊！责罚要有真实智慧，以谨则智慧法之真伪啊！这个在学佛就特别重要啊！84000法门都是真的。没有假的，那对我来说，这些东西我怎么选择？我这一生，我的程度，我的工作，我的生活环境，没有妨害的。啊，这个法门对我没妨害，我决定能够修得成功，能够得到修学殊胜的果报，这对我来讲，这个法门是真的，这个法门是好，我的智慧、能力学不到，它太深了，太广了。啊，那我修学它，我这一生的时间白费了，后来得不到效果。这个法门对我就是为。你要懂得这种选择。那我们自己没有能力选择，释迦牟尼佛慈悲，他老人家已经替后人设出一个原则啊，这个原则是正法时期戒律成就，你自己不会选择，佛替你选择了。佛灭度之后第一个1000年正法啊，认真持戒，就能得定，就能开智慧。啊，相法时期是第二个1000年，人的根性不如过去了，修戒律得不到定了，不能开慧。啊，佛就教给我们修禅定，禅定成就。佛法传到中国来，是佛灭度1000年，也就是正法过去了，相法刚刚开始，所以中国的禅风特深。啊，因为是佛的相法时期，啊，禅的风气遍满全国啊，你看寺院都叫禅寺啊，禅的法运也过去了，现在是末法。佛说末法时期
末法一万年，净土成就。啊，念阿弥陀佛，求生极乐世界，这个心能成功。啊，修其他法门的难了。你修禅能得定吗？能开悟吗？你学教能大开圆觉吗？啊，你学密，你能得到三密相应吗？你能即身成佛吗？真正即身成佛，往生极乐世界就成佛了。啊，所以选择净土宗，一门深入，常时熏修，这是释迦牟尼佛指示的。我们自己没有能力，没有智慧选择。啊，听话，老实听话，真干。还行啊，这样的人真是智慧啊！啊，这一生当中能成就啊！啊，所以在法，在日常生活当中。时时刻刻都用得上啊！今天我们这法一定要想到，不能专为自己啊，专门搞自私自利，你就迷惑颠倒了，也很容易选错法门。啊，你要把心胸扩大，起心动念要为这个地球上苦难众生着想，我用什么方法帮助他们？要为正法救助着想，佛是正法，如是正法，道是正法。世界上许多这些大宗教都是正法，他要不是正法，不能传这么久，不能拥有这么多的信徒。啊，每一个国家地区，他们祖宗传下来的东西，你细细去学习去研究，都是正法啊。为什么呢？与儒、与佛、与道，它都能贯通既然是正法，我们就要拥护，我们就要学习啊，就有使命要把它发扬光大啊。这在现在的名词叫多元文化啊，这个意思还没讲完，我们留在下一堂啊，现在时间到了。